因为或谁哦，以前哦还在镰仓哦，在工作的时候有小有名气的哈，还有时候有一次去喝喜酒，哦，还有很多年轻人哦，或者说啊你是谁？你是谁来？我敬你一杯。哦，特别年轻哦，我敬你一杯。我们那个什么感啊，优越感。人家说认识我，那么多人都认识我，认识你的话，有十几个人说，哎，金木，我认识你，只闻其名，不见其人。那个时候你会怎样？如果人家一直向你敬酒，你会怎样啊？你得照单全收来，一杯喝到最后，或是醉了，你醉了不好受呢，吐呢，而且头痛的要命。我跟你讲哦。现在在座前导比较多，如果有不知道，我跟你讲，你先生如果喝酒吼，把你挥吼，其实我来讲来讲，酒醉是头定，因为我或许只有醉过那一次，而且醉得最厉害，但是或许会，我都知道我在干什么，但是你会为什么？然后你把你哦帮忙跟你回你走啦，其实伊是借酒装疯啦，酒醉的人他的心是一清二楚的，因为或者醉过，所以有酒醉的人哦，都要规避就是借酒装疯，因为他卖骗人，因为醉到唔知啊，其实他在骗人，他想要借着他喝酒来胡闹，因为我有醉过，所以我知道我的心里面一清二楚在干什么，哦，所以说喝酒的时候六分醉，微醺感总是最舒服。还有吃饭的时候气温饱，满足感总是最舒服的。所以现在吃到饱，人家说台湾有三宝什么？劳保健保吃到饱，还有三高，体重三高、蓝豆高、肥肉高、脂肪高、血脂高，还有什么？血压高。为什么？因为我们吃饭的时候没有节制，吃到七分饱是对的。来，最后你看。爱一个人的时候也怎样？爱到8分才会刚刚好。难道我们爱人今年20吼，有啦，这少年的，中间这些年轻人，这边只有阿婷啊吼，还没进入那个爱一个人爱到刚刚好的时候，其他的人有几个啦吼，中间的年轻人还没到那个时候，其余我看看哦都没有谁吼。爱一个人爱到爱到小会桥鬼就是爱一个人的时候，你不要讲那个，我接不下去的话，就是为什么我们在看报章杂志，有人说爱一个人爱到怎样，起了什么杀机，杀机不是太假呢，因为他已经不能控制他自己的情感。那个叫做什么？因为他爱的超过了，有一首歌是说爱到小会小我，他广告来嘛。你要到底生感情，所以的然后，咱饮酒也是这样，还是讲我们喜欢一个人，都要刚刚好就好，5种蔬果3个冰。